兄弟们一定要带蛋搭子来玩这张图，绝对让你在他面前装到起飞。开局我们先在右上角对话框输入小镇画饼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启无敌模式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随便走了。先录点破绽给蛋搭子，他肯定会以为全是假的。哎，不是哥们，你这图也太假了吧，这样我也能过啊。刚才啥情况？再来，这假图谁还过不去？兄弟，这怎么会是假的呢？这图可老难了。我服了，还真是销毁啊。那可不，我现在都强的可怕。你可别跟我吹了。那你自己过，还是抱我过去吧。那你还啰嗦啥？终点还能体验载具，虽然你没有，但你也要知道咋开呀。这里简单，让我抱你过去吧，不然也显得我太没用了。麻烦你下次不要在我面前秀你那技术了，还是去练习开车吧。